只要车子有点油，海哥让我量地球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青海省南门峡镇，现在是早上的6点钟，这边太阳已经高高升起了。由于海哥出现了高原反应，加上他那个腰痛啊，所以海哥他爬不了山。今天就由我带领大家去挖虫草，去记录真实的挖虫草过程。出发，好。这边早上的太阳真的是非常大，他们这边5点钟就天亮了。现在我们正在赶往王姐的家里，去她家里吃完早餐，然后一起出发。有了当地网友的接待，我们骑行变得很轻松。雪山脚下密布着村庄，没一会儿就抵达了网友的家里。晚上好。好。哇，想不到这边也有馕吃啊！哇，我要吃一个，很饿。不是他厨房吗？是吧？你问我。我吃了一个。现在我们已经吃饱了，然后王姐还给我们打包了一些吃的，在路上吃。因为在山顶上，今天中午是绝对没有吃的，所以我们的干粮一定要带足，包括还有水呀、啊。真的是，哎。走吧。现在拿着工具下山。本来是7点要走的，我到这好，我们上去又晚了，他们要到深山里面去。雪山脚下的山民，靠山吃山，靠水吃水，挖虫草也是他们的生计。现在前面那个摩托车就是我们今天要去挖虫草的爬山的向导，现在我们就是跟着他出发。迎着朝阳，呼吸着稀薄的空气，跋山又涉水，雪山我们来了。这条路实在太难走了，然后现在我叫一个摩托车司机带我上去，因为这条路啊车子进不去，没办法。谢谢大哥啊。走这种山路啊，我觉得最方便的交通工具就是摩托车了，什么这个车那个车，就是摩托车厉害。每年立夏的这个季节，雪山脚下的村民都会进山挖虫草，摩托车也就成了最便捷的交通工具。前面就是海拔3800多米的雪山，由于夏天的来临，冰雪开始融化，涓涓溪流顺流而下。摩托车行驶了半个小时，接着就是要自己爬山了。哦，只能到这里是吧？哦，对，真的不能往里面走了。都不能走，这真去。那个背上那个背包是什么？中午饭。中午饭啊，就是粮食啊，就是花生皮啊，馍馍啊。你们上去山上就是中午就是吃一些干粮啊，干粮花生皮。那晚上什么时候回来？啊，晚上大概就6点多。六点多回来。啊，快天黑了啊！啊，哦，你们每天都去吗？嗯，去。现在我们来到了山脚下，由于去山上啊，摩托车现在上不去了，所以我们只能徒步上去。
你看，这些摩托车都停在这里，他们都是去挖虫草的。大家看一下前面这座山，还好远好远的距离，我们已经折腾了两个多小时才到山脚下，还有好长的路等着我们去发现、去探索。当地山民步伐相当轻快，然而我们这一群初次进山的菜鸟却走得非常吃力。我现在在这里等他们等了一个多小时了，那群家伙跟女人似的磨磨唧唧，走得好慢好慢。人家那些本地人啊早就上山了，接下来只有靠我们自己去找虫草了。啊，快一点，怎么跟女人似的？快点反应，头晕，天都黑了，胸闷。由于雪山下高寒缺氧，叉子和胖军先后出现不适，前面还要翻越两座高山，折腾了两个小时，他们还是望山兴叹。没有高反，头晕。哎，多喝一点水，水毕竟有氧气。再给我一个饼吧。吃了吃了就不能给你了，有你水就给了，饿你自己回去。这不是有土吗？我们在山上要吃的，你在下面还可以找到吃的。有我一份干粮，没你的份了，你回去吧。方军嘞？挖到半路人少了一半，昨天来的时候十个人，今天来了一半。哎呦！方军啊，叉子啊，他们都说有点小感冒，然后有高原反应。只有剩下我们这几个人继续。感觉真的呼吸好困难，然后有点咸呕的感觉，应该是高原有点反应了。怎么了？哎，好累啊，呼吸困难，然后想吐啊。有高原反应了。嗯。我们不是带了那个氧气罩吗？氧气呢？好，我叫他拿过来。好。刚刚把这个氧气配好了，我们试一下吧，感觉一下怎么样？哎，是这样子用的吧？好像是，怎么样？好像好一点吧。沉不沉？感觉轻松。现在叉嫂吸了几口啊，他说感觉还可以。我们现在还能坚持住。这个只带了两瓶，要省着点用。如果待会到山顶上了，实在不行，再拿出来用。要省着，继续往前走吧。大哥，你们挖到了没有？挖到了，挖到了，看一下。哎，你看看，那位，走这里一个呗。你看这个，哇，还真找到一个。好，这是吗？这怎么不像啊？这不像啊？我看不像呀。是，这不像。这个是啊，是木木发呗。它这个虫子还蛮饱满的。哎。对，这个虫子是挺胖的。哎，挺胖子。挺胖的啊。挺胖子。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们左边走的就是半山腰上，右边就是悬崖，所以我们每一步啊都是胆战心惊，一定要走稳了。迈着沉重的步伐，呼吸着稀薄的空气，到达了目的地以后，
拿出工具开始找寻虫草。哇，这个大姐挖了一个，这个就是冬虫夏草啊，虫草啊，第一次见。它的上面就一个这个小小的那个尖尖小牙一样，下面有一节它是埋在土壤里的，所以这个小尖尖真的很难发现的，一定要非常仔细观察。你看他们都是趴在那里找的。他说不太好。看这个，这个贺大哥一下子抓到两个。像这种东西啊，他说那个牙发的越短就是越好，而且不能断，断了就卖不了多少钱。哎，那个一根可以值多少钱？一根打这好蝎子就只够15元钱嘛。15元钱。哎哎，好一小蝎子就是8元钱嘛。哦，这样是吧？哎，就是如果一根完整的话，就是值15元左右。如果它断掉了，差不多就是8块钱。现在我们找了半天，一个都没找到。这边太阳紫外线太强了，我的皮肤一下晒得很红了，有点灼伤的感觉。现在嗓子都是哑的，说话好干好干。哇，这个双头的嘞，双胞胎。哎，双胞胎。那些白的母亲都要加心啊，你这是个花。双头的。哇，这个是一个虫草，它长了两个苗。两个头。哎，他们本地说两个头。喂，两个，这个挺好的，这个牙刚发出来。哇，这个好，这个确实好，这个好嫩。小心小心。哇，这个不错。这个冬虫夏草哈，是一种名贵的中药哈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它是怎么长出来的呢？上面像一根草。下面把它刷干净的话，是一个虫子，它的轮廓很清晰啊，它还有很大的药用价值啊，所以我们今天也是冒名而来，把它装好，这个是很好的，不能把它搞断了，听说搞断了就没价值了。我看那些大哥他们找到的都是跪在那里才能找到的。哦，原来这样子。是不是一般都是长草里面？对。说不定你衣柜又找到了。嗯，来拜一下。现在10点钟了哈，整整从出发到现在，整整快4个小时了。我们已经到这个山腰上，高手找到第一个，然后接着第二个，我们现在总共找到两个了。哎，继续加油。你们几点钟回去啊？6点多啊，我看一下您挖了多少，可以吧？你装到口袋里不会坏掉了。哦，原来有这个法宝。哇，你还挖了蛮多的，看一下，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、5颗，哇，挖了5颗，哇，不错不错。他们早上6点钟过来，然后晚上6点钟回去，整整12个小时在山上。
而且只带了一些干粮和一些水，中午都不休息的。你们一天大概可以挖多少个？一天就挖个十几个吧。十几个。嗯。十几个的话，一个可以卖多少钱？一个嘛，这个就不一定呗。不一定哈。嗯，小的就便宜点呗，大的就贵一点呗，大的十块呗。大的十块。嗯。等于平均的话，大概可以卖个八块左右。嗯。八块左右的话，一天挖十个，可以挖二十个吧。人家有的人就是挖的袋子就三十个。啊，挖的多可以挖三十个，少的话就是挖十来个，几个的也有。几个的都有。啊，挺辛苦的，你看。您吃的东西没有？没吃啊。我这里有几个饼干给你吃。来来，是是是，三百五。我感觉大姐挺好的。是是是，我带了，我下面还带了好多。谢谢。你看一下。水我已经喝了，我没带水上来。啊，好，那你继续挖吧。啊，好，谢谢。耶，高手你在干什么？缺氧啊。嗯、缺氧睡觉会窒息的。不会。不能睡。哇、哦，累不累？啊？现在已经中午十二点了，然后。就刚刚我们挖的那几个，到现在找了整整两三个小时，一个都没挖到。刚刚问了他们哈，他们挖的最多的就是五个，我们还挖了三个，还算可以。太难了，我们要下山了，走，要回去，受不了。好，现在我们下去了，然后我们站在这个。悬崖的最顶上了，那个一个坡，掉下去，哎，小心小心。我刚刚了解到哈，他们挖这个虫草的话，就是挖一个月，就是差不多立夏的时候开始挖，挖一个月，然后每天早上六点钟到晚上六点钟，刚刚十二点了，我问了挖的最多的就是挖了五个。所以他们一天大概最多运气好的话也是挖五十个吧，平均每个大概八块钱，一天十二个小时，差不多四百块钱，这是运气好的。像他们一天挖几个的话，假如挖五六个，一天就是几十块钱。所以啊，确实也不容易。今天高手也累到了，没有在那里睡了一觉。好，现在我们下山了。顺便跟你说，享受天地灵气是非常幸福。这期视频先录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